日前反空污游行，侯友宜到场支持，没想到下一秒，环保团体直接冲出来呛虾，让侯友宜脸上3条线。但这场活动原本丁守中也说好要一起参加，却突然放鸟。现在侯友宜反将丁守中一军。11月11号，国民党中央办的相挺丁守中6都合体活动，不止侯友宜、韩国瑜，其他人也通通不来，只剩下丁守中孤单一人造势。1、2个县市长不能够来，后来中央也就决定说，那干脆这样的话，干脆各自忙各自的。那还是选举自己是要靠自立自强。被其他国民党候选人当作边缘人，丁守中说各自努力，但高丽菜没要喝拜。你他妈拍人家干了？侯友宜这一头却大动作开记者会，跟韩国瑜视讯连线，但不止这个。从台湾头到台湾尾，正义的人民，觉醒的人民，甚至和韩国瑜拍广告，2个人麻吉，新北高雄大连线，偏偏就是不找丁守中。其实我们跟他见过好几次面了哈。那本来我也是期待说那一天反空污看看能不能碰在一块。刚好他的时间也没有办法凑上来。再提一次反空污游行，酸溜溜似乎还是耿耿于怀，被放鸟。选战还没走到最后，蓝营就先上演候选人搞内讧。30